2天前，周三晚上，在地铁10号线上，上了车之后就看到空座位，就打算去坐。然后我妈就看到座位上有这样一本书，我看着它还贴了蛮明显的黄标签嘛，我就一眼就认出来了，我说：“快捡起来！”杨帝捡到的书是一场名为“丢书大作战”的活动有意留在地铁上的。从11月15号开始，大约10000本图书被丢在北京、上海和广州的公共交通区域，其中包括地铁、航班和顺风车，等待经过的人们捡起、阅读、二次传递。丢书活动吸引了不少名人参与，他们留下手写纸条，鼓励大家去寻找丢下的书籍。有超过10万人转发了这条消息，一时间丢书大作战成了热门话题。我还是持比较正面的，因为虽然说丢书不等于丢阅读，不等于就一定能够改善我们整个的一个阅读环境和阅读习惯，但至少能够让我们去意识到这件事情。丢书活动起源于英国伦敦，4年前开始，一个名为地铁图书的公益组织在地铁里丢下带有贴纸的书籍，供更多人阅读交流。而英国女演员艾玛沃森的参与更是让这个活动火了一把。很多人看到的就是一时的这个传播上的一个爆发，但是没有回过头来想，就是赫敏演赫敏的这个演员，他为什么要来做这件事情。艾玛近年来一直在做推广阅读活动，还成立了自己的女性权益读书俱乐部。这次她在伦敦地铁里藏了100本鼓励女性自强自立的书籍，在社交媒体上赢得了一片喝彩。不过在国外风靡一时的地铁丢书，到了中国就显得有些水土不服。有的书无人问津，有的书直接扔在了座位下面，有些书本保洁阿姨收到了垃圾箱旁，而到了终点站还没有被领走的书会被地铁工作人员按规定收走。昨天晚上工作人员在清客的时候已经捡到3本这样的书了，然后今天白天陆续的时候我们也收集到了将近11本这样的书。对于目前这些书籍呢，我们车站采取的方法就是暂时保管，是车厢里乘客遗留物品还有一些垃圾杂物，我们必须要清理上交，是防止啊他有的可能是把这些与那个宣传品啊或者是推销式广告啊混为一谈。这样一个声势浩大的活动也遭到了质疑，在本就拥挤的车厢搞这样的活动是否合适，会不会扰乱公共秩序。还有人批评整个活动是商业炒作，形式大于内容，完全是作秀。对此，活动创始人承认，的确有营销的概念在其中，但活动本身还是对阅读的推广和倡议。其实，北京、上海等地的地铁车站早已有图书漂流活动，可是一直波澜不惊。现在直接在车厢里丢书，到底能不能实现鼓励阅读、互相传递的目标，确实要打个问号。我觉得有一个台湾的朋友吧，他们那边以前也有过这样子的活动，但是时间久了之后就会有一种就是劣币驱逐良币的效果，就是好的书呢渐渐的就被私藏起来了。比如说这个图书质量的一个保障，图书的回收由谁来做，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做，这个是一个更值得我们思考和关注的问题。尽管质疑声不断，但很多读者的热情与喜悦也是实实在在的，他们发表感想，交流读书心得，还有人将自己的书拿出来参与活动。饱受质疑的丢书行动能持续多久尚不得而知，阅读习惯的养成更是一个漫长的过程，但地铁丢书还是提供了一种可能性，那就是在社交媒体和互联网营销活动的参与下，阅读可以变得更好玩，也更容易吸引年轻人。就是我会读到新的书，然后我也会有新知的这种收获，然后同时当我把书再传递出去的时候，我也会有一种分享的喜悦。于是大家去吐槽啊，去质疑这个事情，我觉得这本身也是一个好的现象啊。但是如果能够在吐槽和质疑的同时，用集体的智慧去设计一个更聪明的规则，那我觉得就是会促进一个更美好的一个现象。